怎么样拍照可以不用用修图？怎么样拍照不用用滤镜？今天正怡来到的是我们窈窕佳人的美颜美体 SPA 馆。那正怡接下来呢，会在影片的上半段体验一下我们的脸部塑脸的紧实课程。影片的下半段，我们会再特别邀请我们的 Sammy 哥来体验他们的窈窕染发，是一个新的体验，新的课程哦。就让我们看下去吧。我们就要先邀请我们的小轩店长。好，大家好，我小轩店长。是不是请小轩店长跟正怡介绍一下我们等一下体验的这个塑脸紧实课程，它特色是什么？这个课程非常厉害，它的特色就是可以让你变瓜子脸。会先用 AI 智能检测仪做你的皮肤检测，然后再依照你皮肤的状况，经由美容师的手法去帮你做一个拉提的部分，让你直接变瓜子脸哦。脸瘦了，第一印象就瘦了。那我想问一下，我刚刚提到那个 AI 智能跟一般我去其他美容媒体 SPA 馆肤质检测仪有什么不一样？非常不同，因为我们的这个 AI 检测仪，我觉得它非常棒。那 AI这个检测仪呢，它本身可以测到全方位，连你的水分啊、粉刺啊、皮肤的保水度，还有你的细纹，还有痘痘的部分，它都可以帮你推测出来。而且它很强的是，它可以直接把你的档案记录下来，那传到你的手机给你哦。这样听起来有一种赤裸裸的感觉，就是准备把我皮肤扒光让大家看，看你有没有认真保养。其实保养好像还是很多小技巧，那接下来我们赶快来看一下。实际用 AI 检测仪之后，这里的皮肤会变成什么样子？马上赤裸裸的。是。结束了，你相信现在正怡是没有化妆的吗？是不是不用化妆、不用美肌，你就可以拥有小 V 脸呢？想要来尝试这样子体验的朋友，赶快到下面资讯栏联络方式，赶快联络一下我们的窈窕佳人预约一下，你就可以享受一下这样子的课程。是的，我终于到了传说中我有没有不可告人的地方了。今天要来拍婚纱照，没有。今天呢，来到我们窈窕佳人的教大殿，要做什么呢？人家说啊，佛要金装，人要衣装。我们请亚妹店长为我们介绍一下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窈窕佳人教大殿的店长亚妹。为什么会推出这个新品牌？是因为我们现代人其实生活压力大，是生活作息其实有点烦乱，像你吃的东西也是，如果过油什么的话，其实会影响到落发。其实落发对于现代人来讲，其实算蛮频繁的，所以我们就想了一个新的概念，就是针对头皮保养，头皮健康了，那你的头发自然就会健康。对，所以我们才会有这个窈窕染发这个新品牌的诞生，这样子。所以亚菲利就是说，我们现在人大家都精神压力很大嘛，看我们大家那么憔悴的样子，对不对？希望用自然的方法来解决这个问题。我们其实是用植物本身天然的成分，然后去做养护的一个概念。为了让大家更了解自己头皮的健康状况，是我们还要引进一个很厉害的智能头皮检测的工具。讲到 AI， 那一定跟这个科技是有关系的。对，没错，而且它可以很清楚的照到你头皮的整个状况，它是放到50至200倍，所以是可以很清晰看到你头皮本身的健康状况。好，那究竟这是什么样的一个过程呢？我相信大家都跟我一样迫不及待想要知道了，我们马上就开始体验咯。看到了最后，那现在我想要偷偷问一下 Sammy， 经过了这个窈窕染发神之手的护养，你觉得怎么样？四个字，太神奇了。
它颠覆了一般人对于染发的那种想法。刚开始正义跟我说要来这边做染发的时候，那我会想说，那一般染发其实美容院也可以做嘛，对不对？为什么我们要来这里？对啊，为什么要跑来这里呢？就来了之后才发现，我错了，一切都不一样了。对，窈窕佳人的这个窈窕染发跟一般的这个美容院的染发真的是不太一样。我觉得专业的事情还是要交给专业的人做。我相信观众们可以看到整个过程都是非常自然的，而且没有我们那种扑鼻的那种刺鼻味。这边 Sammy 哥跟你挂保证。那接下来我就要告诉大家抽奖要怎么来抽啦。有抽奖，是步骤就是在6月22号之前订阅寰宇广播 YouTube 频道，把这次影片分享出去，在影片下方留言告诉我你已经做完了，这样我在6月22号就会来抽窈窕染发的养护疗程一名，水分补给课程一名，寰宇孕圆团带你吃带你玩带你发现新世界，我们下次见，拜拜。